朋友是一个中队新兵训练的负责人，全家除了2岁的儿子没打，其他人都打疫苗了。他去年年底阳过之后间歇性咳嗽，训练的耐力呢比之前差了一半，长跑不到原来1/3的距离，户外心跳监测仪爆表啊！对于训练兵啊也未做强制要求，担心出问题。庆幸的是，他已经开始了与服用了基本的维生素、营养素、青蒿糊脂排毒。第1个疗程之后，基本上就不咳嗽了，耐力逐渐恢复啊！尤其是打完针之后还出去拉练啊，这基本上就是把这个人弄死啊！是的，但是至少他这位军人，他听从了我们这个战友的劝告，开始解毒，而且他向我们反馈的就是他第1疗程解毒以后，他症状就已经明显缓解。所以他非常幸运的这位多剂疫苗接种者，他的确是对于这个青蒿衍生物排毒反应非常好。谢谢他的分享，刘战友。